紧急信号终于出现了绿灯，整体的失业率也正在逐月下降。今天下午在台北市就业服务处有一场就业博览会，除了提供600多个职缺之外，起薪也提高了许多。其中有物流业者征求驾驶员月薪是41000元起跳，而且只要送货量大，一个月最多可以拿到75000元的薪水，显示只要肯做，还是能有赚钱的机会。下午天气晴朗，不少民众前来找工作。台北市就业服务处11号举办今年第三场就业博览会，这次共有17家企业参加，622个工作机会，差不多要3万。对，目前的话，对，就你已经应征上了，算是啊，近程3万吧，远程、中程就4万5，然后后面就再看嘛。17家企业中有餐饮服务业、科技业以及物流业等。除了求才人数增加之外，餐饮业应征的门市人员起薪将近3万元，还有物流公司所释出的驾驶员起薪41000元起跳。我们这次其实在招募主要还是以就是门市工作的伙伴为主，那还有储备干部这样子。那其实目前公司有一些展店跟展品牌的计划，所以其实这方面还蛮缺乏的。服务的客户寄的货越多的话，我们最高还可以领到75000。台北市就业服务处表示，随着景气好转，这次除了基层员工起薪提高外，某些主管职缺的薪资更有6万元以上。像我们有财会的主管，还有他的科技的专业的研发的主管，这就60K起跳。那这个就是要有经验的。除了11号的就业博览会外，接下来在5月9号还有第4场的就业博览会，以及6月21号还有一场针对毕业季社会新鲜人所举办的大型就业博览会，当天会有50家以上的公司征才，想求职的民众可以前往面谈。记者陈小青、谢其文台北报道。